汽车空调的这个压缩机损坏了可以修，但是一般的修理厂只能修2个地方。那么第一个可以修的地方，我们把镜头拉近一点来看一下，就是我们空调压缩机的这一个编排阀。这个编排阀如果损坏了，它会在我们车辆刚开空调的时候没有反应，我们要频繁的去开这个 AC， 这个空调它才会制冷。那么这种情况就是我们空调压缩机的这一个阀门损坏导致的。那么这个阀门损坏以后，我们应该怎么去维修呢？其实方法非常简单，我们只要找到压缩机后端的这一个黑色的阀门，然后我们看到这个阀门上面它是有一个这样的卡箍的，我们拿这个卡簧钳直接把这个卡箍这样把它夹出来，把这个卡箍拿掉以后，我们就拿这个钳子把这个编排阀直接从压缩机上面这样拔出来就可以了。这就是我们汽车空调的一个编排的一个阀门。它损坏的点就是里面的那些阀芯容易被里面的那些杂质卡住，或者这里面的那一些电磁阀没有办法产生磁场来吸动那一个阀芯了，所以就会导致我们的车它会出现那种断断续续没有制冷的一个情况了。这个阀门我们只要去买一个新的，把它安进去就可以了。第二个可以修的地方就是我们汽车空调压缩机的这一个电磁离合器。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前端是有一个皮带轮的，这个皮带轮的作用就是通过我们的发动机通过这根皮带去带动它去运行。但是你们看这个皮带轮在运行的时候，这个压缩机里面它是不会运转的，因为这个皮带轮和这个轴它是没有连在一起的，它是通过前端的这一个电磁离合器产生的磁场把它们吸在一起，才可以去连接我们的发动机的。所以这一边和这一边它是分开的一个状态。如果我们车开了空调压缩机以后发现不制冷，而且我们把这个压缩机前端的这一根线拔出来以后，我们用这个电笔去测量的时候，发现它已经来了一个正极的电源，那么说明我们的空调别的部分肯定没有问题。那么导致这一台车不制冷的原因，就是我们前端的这一个电磁离合器损坏了。因为这一根线只要通电，那么这里面会产生一个很强的磁场，来利用磁力来吸住这个压盘，它就可以利用磁场把这个皮带轮和这个压盘固定在一起。当我们发动机转的时候，它就可以带动我们压缩机一起去运行了。如果发现这里来了电，而这个磁盘没有产生磁力的话，那么说明这里面的电磁线圈已经损坏了，我们需要去更换新的才可以解决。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压缩机的离合器是怎么来更换的。首先我们要把这个压缩机的离合器前面的这一颗螺帽要把它拆掉，然后就可以把这个离合器前面的这一块压板把它拿出来了。如果是更换压缩机的离合器，那么这个调整的垫片一定要留好，不然的话我们装上去以后，这个压缩机是不能正常工作的。这个皮带轮的外面它是有一个这样的卡簧的，我们需要把这个卡簧把它拿掉。把这个卡簧拿掉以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皮带盘从压缩机上面取下来了。这个皮带盘里面是有一个轴承的，如果我们的车没有开空调的时候，这个压缩机都有响声的话，那么就是这一个轴承损坏导致的。皮带盘拿了以后，这个里面还有一个卡簧，我们需要把它拿掉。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离合器的电磁线圈可以拿出来了。如果我们的车压缩机损坏的原因是离合器损坏了，那么我们只需要把这3个配件全部把它换掉，就可以把这个问题处理好。一般的事情，这个压缩机损坏了，我们只能更换这个电磁阀和这个离合器。如果是这个压缩机里面损坏了，出现了拉伤，那么一般的修理厂我们是修不好的，因为它里面的配件我们是买不到的。现在我们就把这一台压缩机把它拆开，给你们看一看为什么它里面我们修不了。我们打开以后，你们可以清楚的看到它里面是有很多的轴承，包括里面有很多的活塞的。如果是压缩机里面拉缸了导致的一个损坏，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哪一个地方出现了问题。我们把这个活塞全部拔出来以后，你们就可以清楚的看到每一个活塞上面都是非常精密的那种铝合金，而且它与这个压缩机的钢套配合的时候是非常紧密的。如果它在往复运行的时候出现了拉伤，那么这个钢壁它就会出现这种拉痕，看到没有？如果出现了拉痕，那么它在压缩的过程中，它在这个位置就会出现漏气，特别是这个活塞的底下还有一个单向阀，就在这一个位置。如果这个单向阀出现了密封不好，或者说这个弹片直接断掉了，那么这个压缩机的活塞在上下运行的时候，它就没有办法把那些氟利昂顺利的送到高压那一个方向去，就会导致它里面出现内漏。这时候我们的这个空调就会因为压力不够而导致空调效果不好。
这些活塞我们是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研磨或者更换的，特别是这个钢套，我们也没有办法去对它进行一个镶套或者去进行维修。所以一般压缩机里面损坏了，我们是没有办法去对它维修的。如果实在是买不到全新的压缩机，那么我们花高价钱可以去对它进行维修，只是维修的这个费用包括它的时间都是比较贵的。